华纯然倒是有趣。这华纯然倒是聪明得很，年前就有消息放出，幽州第一美人华纯然要选婿，如今又封为天女，自然这世间的男人都要趋之若鹜了。不仅如此，若她只是幽州第一美人的话，无论是嫁给谁，都只是世子妃。可现在封为了天女，就算是嫁给你跟皇城，在你们这段关系里面，她也不落下风。 他这番见解倒是与我相通。怎么了？幽州王宫的消息只有在株洲王室之间传播，你是怎么知道的？这么大的消息早已是闹得沸沸扬扬了，江湖上到处都是。对了，对于这幽州第一美人，你是怎么想的？世间人才辈出，自然也有巾帼英雄。 华纯然虽然聪明，但是和西云公主比起来，还是差一点。不过到时候你见到这西云公主啊，肯定会惊讶到掉下巴。她可跟你想象中的不一样。西云二字早已是名动天下。难道你觉得西云公主比不上华纯然？自然不可能。 我不与你说了，我出去逛逛。殿下，风姑娘这是吃醋了？吃醋？吃醋了好。 证明他心里有我，你看那些话本子上不都是这么写的呀？殿下，您这看书不能只看一半啊，这后面还有一半故事呢。难道您忘了？还有一半。那就是要想尽办法哄好风姑娘啊。这女子吃醋，在话本里可是很重要的情节。亲则十天半月，任由男子红颜哄不好，重则因妒生恨，甚至啊要闹到家破人亡。 青州军营那边情况如何？秣马厉兵，估计这两日便会逼近梁城了。殿下，我们该如何？这一仗似乎不能避免了。上策最好是和平解决，避免生灵涂炭。可是按照大王的用意，是想和青州开战。 殿下可有应对手段？以百姓为主，将在外，军命有所不受。当务之急是联系血月，看他的用意。若能一致，当然最好。是，我马上就去联系。可若不一致，那还有下策。我们也不能掉以轻心，让孟雨季时刻准备好。 梁城水区的情况调查清楚，我已经派人查看好了原有的建筑图纸，在整理了。诸位将军，这渔民一直不肯迎战，而我们却不能在此干等下去。若不能及时更改堤道，必会祸及青州。因此，两日后准备攻城。 渔民最善防守，殿下可是有了主意。梁城确实是雍州最难攻打的城池，但这些年，渔民为了敛财，一直打着兴修水利的旗号，向雍军索要银两，又为了防止查看，装模作样的修建了一些水渠，而这些水渠，正是我们的契机。因此，我们大哥，心远，你怎么来了？ 拜见公主殿下，平身吧。你们先下去吧。是。这不是收到你的传信了吗？知道你来了梁城附近，就赶紧来找你了。
你是从凉城过来？是啊。哎，我可不是来帮你打仗的，这次来找大哥是来求和的。求和？你应该还不知道吧，于明已经死了，现在接管凉城的是雍州封兰溪。永平君兰溪公子竟然是他？大哥之所以围困凉城，不就是为了防止水患吗？封兰溪早就做好了应对方式，依我看啊，大哥不如去找他当面聊一聊，若是战火燃起的话，对于雍州和青州来讲都不是一件好事。你怎么知道他要解决这法呀？我都看过了，确实是有用。好，明日我便派出使者前去凉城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先走了。今晚就留在这儿吧，我这儿有酒。那也不是不行。殿下，还没找到吗？城里的探子都是刚布下去的，收集情报的能力还有些不足，他们都没打听到风姑娘的消息。没想到他对我竟然如此情深意重，一句话而已竟然吃醋成这样。殿下莫要自责，还是想想如何哄好风姑娘吧。也对，来，你跟我说说那些话本子里都是怎么做的。怎么样，江湖上喝了这么多好酒，最入口的还是青州的清水酿。我说大哥，你又不喝酒，身上怎么会背着清水酿啊？其实我每一次出行都会带上一两壶，想着能够在什么地方总能够碰到你。还是大哥最疼我。父王最近有没有提起我？身体如何？父王他身体挺好的，只是时常念叨你。收到你来信的时候总是笑得很开心，听到你的江湖传闻时是又担心又骄傲，若不是怕暴露你的身份，估计父王早就昭告天下说名震江湖的白风溪就是青州公主凤溪云了。我能够在江湖上自由自在，随心所欲做自己喜欢的事情，还是多亏了大哥跟父王一起疼我。说说吧，你和那个风兰溪是怎么回事啊？年前你就写信说要留在雍京过年，现在看起来似乎另有蹊跷啊。若是要说的话，倒是一个很长的故事。我也没有什么事情，那就慢慢说，有酒有故事岂不乐哉。本以为只有你只身入江湖，没想到兰溪公子竟然是黑风溪，你们两个倒是般配啊。哼，他还不知道你的身份吧？他还未曾知道。大哥，你若是去找他的话，可切莫暴露我的身份。自然，本以为明日是两州和谈，没想到原来竟成了两家初见之事。我倒要看看这个风兰溪到底有没有资格成为我的妹婿。什么妹婿啊，净瞎说。你方才讲你二人故事的时候脸上的笑容藏都藏不住，你真以为我看不出来啊？我可是你哥哥。明日我定会找机会好好敲打敲打他，要让他知道你背后也是有人撑腰的。大哥，不要为难他。你这胳膊肘也拐得太明显了吧？我的意思是说，你得为了两州大事着想，切莫主次不分，误了大事。你那个嘴啊，还是一如既往的能说。
看来是我考虑多了，这世间能够欺负你的人恐怕还没有生出来。我倒是应该考虑一下，应该传授一些经验给风兰溪，免得让她吃了亏。哪有你这么对自己妹妹的？好了，大哥不说了，来喝酒。喝酒。你回来了。你竟然一夜未归。昨日一夜未归，我可以解释。因为昨晚我是我，不过是一夜未归，也用不着扣住命门吧。风兰溪，你不要太过分啊，真以为我白风溪怕你不成？殿下，这想要哄好一个女子啊，第一步就是软化她的情绪，而不是激化矛盾，不要让她维持在吃醋的状态，否则大概率愈演愈烈，直到从小醋演变成大的争端。这想要软化态度啊，最好的办法就是展现你的温柔体贴，从而让他重新感受到你对他的疼爱。俗话说得好吗，伸手不打笑脸人。没想到这么麻烦。你夜未归，可曾果腹？可曾受凉？可曾睡得踏实？这黑狐狸怎么突然转了性？难道是吃错药了？我给你准备了早膳，有你最喜欢吃的糕点，还有你最喜欢喝的粥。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啊。来。突然有些头晕，我回去休息会儿。现在你回来了，你昨晚去了哪儿便不再重要，只要你能回来我就已经很开心了。你的心思我都懂，你在乎的是青州的风细云。他竟然已经知道了我的身份。算了，有没有其他办法？既然你已经知道，名字我不会再提了。啊？风细云这个名字我不会再提了，因为在我心中只有江湖上洒脱自在的白风溪，早已经没有了风细云的半点影子。他这是在告诉我不会暴露我的身份吗？他这又是何用意？不行，我需要冷静一下。我明白你的意思，多谢。哎，我就知道这个家伙绝对不会轻易将这件事情揭过。殿下，殿下，青州军营派来信使前来传信。传信？协约世子想与殿下和谈，时间定在明日，到时候协约世子将会亲自前来。召集所有人，去偏听议事。是。